我最喜欢的动物是猫，这是我的猫。我最喜欢的动物是猴子。白鲸。我最喜欢的动物是美洲狮。我当然什么动物都喜欢，但是我最喜欢的是猫。我有2只猫。我最喜欢的动物当然是乌龟和熊猫。我喜欢狗。我最喜欢的动物是猫。独角兽。我很喜欢小猴，因为它们非常像人，而且很逗。如果要是说在家养的动物的话，那当然是小狗了。我很喜欢斑马和熊猫。